好，雨神农民在第三首的时候直接拿出了自己的青钢影绝活自信之选，因为大家也都知道鳄鱼对线上青钢影很多人都会觉得是鳄鱼 counter 青钢影，对，但是对于这种绝活哥来说他们有自己独到的理解，对，所以这个时候最好是可以补充一个可以先手去摸奖的机器人，而且这也是 Wink 在回到应付版本之后使用的相对来说比较多的一个英雄，那也比较考验 Wink 选手在对线时候的技能命中率了。在排位里面有遇到碎神，他们打的凶的话会可能带一个黑暗收割，但毕竟这是职业赛场啊。我们看一下上半圈 W 刮到了369，给到一个减速，天生过来给个孔雀，而且保持身位啊，不让369有咬自己的可能性，直接把369闪现给打了出来。与此同时，这个剑 IG 如果说想往塔下推的话会有危险，这里主动出击 Go Wink， 卡纳比赶过来， Missing 先跟上一个虚弱， Wink 可能要被打闪了，看一下 Wink 找角度勾勾到了，用 W 抵消控制跳走，但这个龙可以拿下，看一下能走掉吗？的刀组很不错， Missing 想勾吗？勾到一个机器人，这边的话白刀直接叠轮子， Missing 有闪先往后拉开，虚弱给到奥菲留斯， Grinding 从侧面赶过来， Ruler 一路追着天真猛点， Ruler 在追减速，对，有减速再加上自己的行进速率，小安这个位置状态还保持的不错，哎，想回线的卡拉米找到了这个位置，直接放针眼收掉了残血的天真，两边都在等自己的装备，这个时候天真再一次游到下半截去了，看一下找机会，哎，打放箭这个位置要起火，卢勒先被击杀掉，但同样 Wink 也因为扛塔过深啊直接死掉了，再见小菊，奈特这里已经领先了快1000块钱，完全不虚，勾小炮回到塔下，再给到一个二盾的链子，但小炮的火箭跳跃一直掐得很紧，嗯，两兄弟这次不单打独斗了，开始摇人，天真也来到上半区，哎，鳄鱼把自己的一技能给要用掉了，有水农民这个位置拉了一个超远的钩索反踢啊，大招倒过来，天真给孔雀，但369已经先行完成了对有水农民的一个击杀，再交闪拉开，怒气保持得非常好，天真这个时候也不敢深追了，没技能了，十级的大鳄鱼啊，这是哥站起来了啊，这波就告诉你为什么鳄鱼现在依旧在上单是一个现怕的存在，只怕奎因，嗯，看一下下路的这一波小安的状态不是很好，身上被套了虚弱，反身炸一个烟花，但是被闪现跟上控制，是的，进化解得很快，但是魔法水晶焰的伤害是吃到了， Ruler 跟上提过来，卡纳比和 Missing 就在旁边，于是他们做眼的时候可能要被 Q 到了，这个位置泰坦直接跟上大招来到了塔下，闪现跟他距离， Wink 想要救闪现过来勾勾一个 Missing 因为自己已经没有闪现了，所以被天真击杀在后方，而 Crying TP 落下来也没能留住京东的后续的上野，先锋还有40多秒的时间，主要这会儿把京东上野打回家之后啊，在整个上半区 IG 也没有找到这种资源可以控，哪怕说人员更多的情况之下，嗯，这波其实他如果要走的话第一时间交闪是能走，对，他是可以有机会闪到防御塔的后方，这个泰坦的大招击飞也是没能让他把这个技能给放出来，又是一勾，哎，直接勾到撸了，跟上来到大撸了，被击杀掉了，没有闪现，被勾回到塔下了，抓住了撸了闪现没转好的最后的时间点，Wink 这手机器人，哎呦，再一勾没有抵消到，奈特也被勾到塔下来了，坏了，开始抽奖了，双 C 都被抽到，双，哎，关灯还是想开，给蓝眼飞进去想抢，1000多滴血，天真抢了枪龙，天真把龙抢了下来，369这个位置被快眼给练住，后续伤还够吗？天真选择牺牲掉自己，小安这个位置能走吗？有双招，鳄鱼闪现咬，小安有进化，再叫闪现拉开，369没有留住小安。再来看一下这波回放，来看一下，就我们都以为可能 IG 选择要放掉这条小龙去发育了，但没想到改造看视野，对，就直接飞进去，就是有自信拼成。Wink 插针眼，然后给天真提供飞的角度，然后225滴血，直接被红色方拿到。实时画面是来自 JDG 对于上路外塔的攻击， Wink 尝试一勾没有勾到，上路的话大招推回来一个 Yushinomi， 这边 Pink 天真飞，小炮可能要死掉了，
上野的伤害完成了对奈飞的一个击杀，后续 TP 下来的快印想要链子链看到远也没有链到，天真被三六九给击杀掉了，寒冰远处的一剑命中小安，但小安清华解得很快，后续又是一个红白刀的伤害直接把残血的一个三六九给带走了。管影这里吃到了泰坦的大招，把这个大招带到很远的地方，让 Mizzen 没有办法跟后续的控制。关键技能一波一波的被骗出来，看一下又这边内过来， Mizzen 先将他拉开，但这边的奥比德斯兰呢，大招大的效果也很不错。鳄鱼闪现过的咬，小安被三六九给单防住了，正面回到塔下，埃及这波越塔要被京东打了一个措手不及了。小安刚。于是诺米还在找机会绕，但三六九也很谨慎，在旁边放了一颗针眼。这面管影又在消耗奈特的血量。于是诺米位置被发现了，第一时间也不太好进场，先关灯。这个时候，奥比德斯切出了自己的蓝紫刀，青钢一进去，先是二踢脚，一脚把奈特的血量给打残。但奈特这边有大招，后续的话，京东要做一个反扑了。看一下正面怎么说，龙虽然说被天真给拿到，但是有挂脚的兄弟们好像又被勾到了。小安这里进化秒解，拉开身位，狂风调整角度，虽然说把泰坦给击杀掉了，但是看一下后续三六九还顶在前面，然后还在找机会输出。小安没有人可以阻止他的输出环境，奈特也没有血量了，而且火线钓鱼刷得出来吗？刷出来了，后续再过来，小菊的 Q 啊，崔神的 Q 技能帮他完成了对残血天真的收割。管影再走过来，想要击杀残血的露儿，没有感觉，妖姬还是可以进行一个消耗，所以翠神这边立了一个草丛，让自己的资位都可以隐藏在这个树丛之下进行对大龙的输出。没视野，这下没眼的，管影进场直接被控住，被露儿贴脸的一个大招给定住了。看一下小安这里能不能把伤害拉满，原地先交一个金身，勾过来奈特，奈特先被秒掉，反身入了，直接射了一剑，小安这里根本扛不太住，还在粘住 wink， 而且交闪现拉开掉鱼熊诺米的踢。但最后在这个大招里面应该没有办法逃生了。对，看一下后续三六九也 TP 下来，青钢影继续的往前追击，但这边有个 Missy， 这个钩索可能要自己深陷一个非常尴尬境地了，没有伤害可以跟泰坦的大招再跟上。天真怎么说，天真怎么说， Wink 在旁边给但没有视野了呀，天真身上还有一个针眼，针眼放下去，但现在这个时间还有点早，打龙速度没有那么快。勾回来一个鳄鱼，但这是个鳄鱼啊，拿他没有太好的办法。不是你勾上来天真只能用大招飞下去了呀，而且这边卡拉米树丛立的很多，这个针眼还能看见，要飞了，飞进去两千多滴血量，妖姬跟他伤害，妖姬抢到了，妖姬抢到了大陆，上野阵亡，又抢到了，但是正面没那么好被先手到。我们来看一下，这是前面的一波 poke， 团影直接踩进去，瞬间被晕在原地。哇，这树丛立了这么多，这条大龙还是被抢下来了，主要是泰坦第一时间给视野了。虽然这一发现 Wink 是替小安挡了下来，但是开启暴雨梨花针模式的 Lula 也是三下两除二的把残血的小安给点掉了。是的，但就是这一波其实优秀的命感觉可以往回说一下了。他可能觉得自己位置被包夹了，但这也能抢到，有点过于励志了。没想到天真在这一场对阵京东的 BO3 里面彻彻底底完成了一个进化，高光时刻太多了。先关灯啊，飞进去提供视野，对，然后妖姬过来跟点伤害，386，刚好妖姬等于发兵。正面 Missing 勾上来之后，直接被永霜控住，机器人勾回来，直接将其秒杀了。是正面的话，就兄弟们也跟天真一起想要留鳄鱼，鳄鱼的大招也被打出来。看 Missing 能不能找到角度了，一勾没勾到。反而是自己要受到这名的控制了，Missing又没血了，交闪拉开，又消耗了一下 Net， 开剑射到了 Wink， 看一下青钢影这边是帮 Wink 挡一下泰坦的钩子，泰坦反手给他给到，看一下奥比留斯这个速度环境好像没有人可以先吃住他，三六九开大招，正面的话被打出复活甲的青钢影，但正面的欢迎是已经把后面的 Missing 给偷掉了，红白刀的奥比留斯，鳄鱼这边狂犬活一口贴脸过去，比较白刀。小安持续的进行一个输出，又被给顺出去一下。如乐这里也是打出一个复活甲，先交一个金身，想拖一下时间，但是奇能瞬间被压起来，直接收掉了。那这样的话 ，IG 是完成了一波 ACE， 可以直接了，是的，直指对方的基地，完成让一追二。恭喜 IG，
哦，看这里，靠点，慢点，没事，我觉得还行，小尼克，还是行了。他们后退的，还是位这个的。哎，上面，你被大龙吗？捡到了，捡到了。下面还没闪呢，看上面啊。还行，对对对，赢了，可以吗？那你过，尼克，看一下我。 看一下我，我没锁，你看我，看一下，看，等我，看我没的，看格温，赢了，慢点，兄弟们，慢点，慢点，把一下，看一下，瑞，看瑞，我顶，锁，锤，倒钩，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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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倒钩，
大的，真的打得好 K 一波，兄弟们，打得好 K 一波，推推推，哎，霞没大，霞没大，我把霞没大了，我有大，我有大，我大好了，我大好了，没事，真别大，快点大，来来来来，可以一波，可以一波，先别急，让奎上你上来，让我们白打就行了，慢点慢点 ，AD 没大了 ，AD 没大了，开 AD 开 AD 开 AD， 慢点慢点慢点，奎上你奎上你 AD 不奎上你奎奎奎奎，哎别看，我扛不住了。AD 没大 AD 没大，杀杀杀，一波一波一波，我再看这种，照一下龙吧，照一下龙，照一下龙，他们上野在打，哎，这样慢点慢点，哥包一下呗，妖姬妖姬看一下，我再看我再看，哎，抢到了抢到了，看前排看前排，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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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慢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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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慢慢慢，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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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六千六千，他们还想看，我抢一下吧，我抢一下吧，我没眼喽，哎，我抓个泰坦。抓到看龙看龙帮他补伤害呗 nice 走走走走走没事看情况看情况然后吧别打钱而且没勾到拉一下没事看我们 AD 注意看我们 AD 太难太难太难差一下太难我有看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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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两秒扣我没看过了拉直一下拉直一下拉直一下鳄鱼鳄鱼鳄鱼看鳄鱼看鳄鱼慢点慢点慢点鳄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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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看我可以上可以上可以上可以可以可以爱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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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秒秒不了爱心爱心爱心我挡我挡我挡爱心爱心爱心一波一波麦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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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给他吃下来了八点半如果我们还在打 A 上我们就成功了注意这个不能往前吗八点半我们还在能撑住一个小时就算成功是吧需要